一把游戏教你冰河禁区卧底模式该怎么玩，包你一枪不用开，还能把几百万撤离，你学不学？游戏一开，直接火速前往目的地。上把不算啊，这把游戏一开，直接前往茄少打野点。这里有3个武器箱，2个物资箱。这里我们开了一把这个，然后一张绿卡，还有一把 AUG。收完以后不用怕，直接去拿空投。有同行我们也打得过。空投拿完，直接去废船。这里的物资更肥，1个掏耳勺，2个红，2张红卡。收完直接去把旁边的红门开了。红门里面一把今日的 M200拿了1个小黄鱼，然后顺便再把红门附近收一下，1张黄卡，直接去开黄门。路上顺便收一下油桶，因为这些油桶都很肥。黄卡开了一些普通物资，再直接开一把卓越的 P90，爆率直接拉满。然后我们再稍微收一下附近的油桶。等到时间只剩12分左右的时候，这时候辐射区的人要不上来刷蝴蝶刀了，要不已经走了。这时候我们偷偷摸下去，一边解破烂一边开药箱，因为我们没有辐射板，所以要随时保持能量充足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别人不要的红甲红枪解上。再把漏掉的箱子开了，基本上能达到几百万。哇哦！这时候时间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直接